我当成命根子一样，从来没有人敢动我一根汗毛。我可能打不过你，我跟你拼了！让开！住手！不许你伤害我火影哥哥，否则我要了你的狗命！冬青，我真的看好你。 别打了！住手！以多欺少，算什么英雄好汉？冬青，赶紧带人院走。走。哦 血洗东林书院那场好戏，今天能不能再上一次？又是你这个狗贼！杨梦晴，你怎么可以如此辱骂本府？我待会儿就让你知道什么是求生不得，求死不能。这怎么回事？哟，叶千户，今天可多亏了魏姑娘，要不是她带路，咱们两个见面还不知等到何年何月呢。放纵！ 果然是你，火影哥哥，我没有，不是我带他们来的。你别听庆攀的胡说。魏姑娘，要不是你说了从叶千户的爱徒曾庸口中得知叶千户藏在东林书院，我怎么这么快就能赶到这儿来呢？啊？是你出卖了我们呀！啊！我没有啊，我什么时候出卖你们了？也许是我不小心说漏嘴了。爹，你，哎呀！原本我是想找到叶千户一个人，可没想到这么多人都在这儿呢，得来全不费工夫呀！啊！你卑鄙，一定是你派人跟踪我。魏姑娘，本府是替9000岁办事，你怎么可以辱骂本府卑鄙呢？ 你还敢狡辩？你这分明就是狐假虎威，存心挑拨我和红影哥哥。清风明月，小姐，你俩火速上京，把潘汝贞的劣行告诉我叔叔，给他定一个以下犯上的重罪。是，小姐。以下犯上？这话说的不对吧，魏姑娘？一来你没有功名在身，二来你也没有封勋授爵。可本府是堂堂正正的朝廷命官。 怎么就叫以下犯上呢？你想在9000岁面前说本府的不是，以后恐怕再也没有这样的机会了。今天在场的人都得死，包括你，还有叶千户大人。潘汝贞，红影哥哥是我叔叔的义子，你敢加害，你就不怕我叔叔定你的罪吗？哦，魏姑娘。 多亏你提醒我呀！不过本府已经想好了万全之策，只要你俩一死，我便将杀害你俩的罪名全都推到这帮反贼身上。到时候，9000岁不仅不会惩罚我，有可能还会奖赏我，奸杀反贼有功。潘汝贞，你太过分了！我今天就算拼了命，也不会放过你的。上！我来帮你。 我也去！
西城给我团团围住，一个蚊子都不许放出去！红影哥哥，你带我到这儿来干什么？我要你冷静地想想，你造的孽难道还不够吗？你说我造孽？我造了什么孽？你是说刚才潘汝贞带人包围我们的事情？你把这件事情怪罪到我头上了？我已经和你说过了，潘汝贞确实想利用我，可我什么都没有告诉他。今天会发生这样的事情，我也不知道。一句不知道，就能弥补你所犯的错吗？我不知道我错在哪里。不知悔改。红影哥哥，你别走，你告诉我怎么错了。一个人要懂得反省。好，那你说我要怎么反省？今天的事情皆由你而起，难道你不认为自己有错吗？我做的一切都是为了你，只要你开心，你平安，我就愿意一错再错，永远的错下去。我不需要你为我做什么，因为你根本就不知道我要的是什么。是，我是不知道。难道只有你那个指腹为婚、未过门的妻子杨冬晴，她知道吗？潘汝贞已经告诉我了，杨冬晴就是你未过门的妻子。你口口声声说我错了，其实是在怪我害了你，让杨冬晴对你的误会越结越深。不许胡说！我没有胡说，我知道你忘不了杨冬晴，所以你怪我杀了他爹，让杨冬晴误以为你就是他的杀父仇人。今天的事情让杨冬晴更加以为是你设下的圈套，想把他们那帮反贼一网打尽，所以你就怪我错了，怪我拆散了你和杨冬晴。住口！我偏不住口。你该醒醒了，你和他根本就不会有结果。在杨冬晴眼里，你只是个杀人不眨眼、十恶不赦的大魔头，是个害死他爹、永远不可饶恕的刽子手。他和你有着不共戴天的血海深仇。别说了！从小到大，叔叔都把我当成命根子一样，从来没有人敢动我一根汗毛。没想到第一次打我的人居然会是你，这一巴掌打得我好痛。这是你咎由自取，希望你记住这个教训。红影哥哥，别跟着我，你就像一场挥之不去的噩梦。面对你，会令我想起太多我不愿想起的事情。我不想再见到你，今后你好自为之吧。红影哥哥，你不要撇下我！叶红雨，你不能对我这么绝情。我一片真心、痴情的对你，没想到到头来换到的却是你的绝情和冷漠。我不甘心，我不甘心！我会有今天，一切全是拜你杨冬晴所赐。叶红英、杨冬晴，是你们让我知道了恨是什么滋味。我魏方宗对天发誓，我一定要让你们俩也跟现在的我一样，失去最爱的人，让你们一辈子都痛苦。